大潭交流道，这个改善工程是我们中央核定这个我们高铁特运区啊成为这个绿能园区的时候，那么我们建议要把这个大潭交流道改善它的功能。后来公路局在设计的时候呢，那么他发现把这个出口啊再增加一个出口。也就是说，把它呢延伸到这个高华二路这边，因为高华二路呢是在我们高铁车站的这个东边，那我们中正南路是在它的西边，所以有2处出口那对我们这边的交通呢会有更大的改善。这一条交流道对整个一个沙仑智慧绿能科学城相当的重要。因为从整个一个大潭交流道这个匝道进来之后，就不用再绕到所谓的外环道。除了可以促进整个一个交通的便利之外呢，那对于整个产业的运输也是相当的方便。那特别是在沙仑智慧绿能科学城的建设一一到位之后，更显得整个一个交通也相当的重要。往高铁咱就直接下放去嘛。咱这个交通的这个疏导非常的好。比咱这个高铁区的这个发展非常的好。咱这发展起来，应该有将近2-3万人的人口在这。若包括后咧，包括咱公部门的办公可能要超过5万人。所以有这个交流道的时阵，对咱这个交通的疏通非常的好，嘛当更加带动咱这个高铁区、咱绿能园区的这个营调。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知道，沙仑地区的发展非常快速，而且每逢假日的时候，有2大次人流会造成塞车。第一个是去三井Outlet或是去会展中心开会或者是购物的；第二个是去搭高铁的，这个人流。平常有时候高铁在每逢假日的时候，不仅是高铁站的这个停车位一位难求，那甚至于整个车流都会往后回堵。那因此呢，我们很感谢公路总局在开辟侧车道以及这个优化台86的大潭交流道。那我们看到，事实上非常感谢交通部的支持，这总工程经费高达3亿元，然后他们支持了2.94亿元。但是不仅是经费，在这个工程如期如职，只花了一年又7个月的时间就已经完工了。这样子，因为中间有包括400多公尺的桥梁，还有700多公尺的平面道路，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完工，那也展现了高效率，让这个工程没有延宕，如期如职完工，真的是非常谢谢。那带给地方很大的繁荣跟交通的便利，人流车流的顺畅，这个交流道大潭交流道延伸工程功不可没。另外是阮家欢收看5月31日中嘉台南电新闻。疫情的变化万千，让人类不得不选择甲病毒共存。不过，议员陈秋平上午伫总日巡对来烦恼医疗负担、防疫客车等需求敢是有够，嘛希望政府随时掌握，让人民安心。面对疫情对清零到甲病毒共存一路行来现象，议员陈秋平伫总日巡一边检讨，强调中央政策不足有缺失的地方，得爱超前部署来调整。会中甚至质疑疫情爆发以后的台南医疗量能敢是有够，以中辈坐富康巴士结果卡进过身，表达同情。我们第一线的人员都很辛苦，我也知道他们你们都3班制在加班。议员，我没有休息哦，我我知道，我是说你们底下的部属，他们也3班制24小时。对，我在弄这情况，我没有否决你们的努力，我是讲中央的政策，那是不足，您来经济欢迎，你们要强而有力的反应啊，然后我们地方
要做好调整啊。很多工作，包括市政工作、防疫工作，没有最好，只有更好。我们当然会再努力，再努力。不过有时候第一线，您刚刚讲，您看那个里面都有写说，医疗量能面临崩溃。在右下角那个，为什么会面临崩溃？因为就是说这个疾病，我们平常医护人员要应付，要帮忙市民朋友们健康把关。平常的疾病已经很辛苦了哈，那还要再加上这个 COVID-19， 所以当然同样的人面临更多的工作量，就会比较累。疫情的冲击如何让市民避免惊吓，对要求变成笑容，议员强调的是政府的责任。会中表示，虽然中央已经一步一步放宽就医的交通，不过这期防疫客运车服务需求量不够，要求随着确诊数增加来扩充。咱的防疫计程车可能是我偷资料，一上是34部嘛。那我也跟吴处长。他我也跟他争取说，是不是我们在这个防疫计程车的量能要多出来？咱袂使讲叫家属载呀。有需求来征用，他们都会愿意来提供这样的协助。那也跟医作报告就是说，这个使用的状况，我们会在横评，就是每一天每一个驾驶大概目前平均大概是出车3到4趟，我们也不可能让他太累，因为这个接送的这个趟次如果太密集。司机的身体状况下，因为他要面临那么危险的环境，所以我们要保持他健康的这个防疫的能力。除了关心疫情，有嘛关心大家国小校舍顶现供不应求，以及北湾北行李活动中心的空间严重不足等问题，一并要求市府解决。台南新闻军及刘品言采访报道。个人化甲少子化已经是社会需要严肃面对的课题，而政府部门如何透过预算编列的调整来应用，嘛是必要。商务议员刘美山透过总咨询嘛，意甲市府交换意见。议员刘美山以个人化甲少子化为主题，伫总咨询要求市府编列预算甲补助对象时，要加考虑。所以包括生育补助、幼儿津贴、幼稚园的补助，甲60岁以上老人福利等等，拢希望一档一档调升，至少甲其他5都有通比拼。会中进一步要求市府许可学生营养午餐，甲老人伫社区据点的共餐菜色、设备、送餐等等的系统，有法度整合。不是说我们浪费，而是怎么样去整合之后，让我们的开销更可以达到事半功倍。我的意思是这样子所以当然了，这个刚刚市长有讲这个经费来源不同，那怎么样去做一个有效整合？这个可能要我们来动动脑筋。当然了，我们还是要按照法规来钱用在什么地方，这我也了解这不能勉强。可是我的建议是说，希望我们可以各部会来，就是各局处来讨论，讨论这些问题是不是有整合的方式，让我们资源共享，而且更可以节省资源。像看可不可以用怎么样的方式，如果可以的话，当然是，但是因为我们现在第一个设备经费除空，他们的一个来源一个是教育部中央补助，是学生自己缴营养午餐费。另外是共餐年长者是卫福部补助的，是然后他们那个年长者他们缴一餐的那个费，我们来想想看有没有办法，或适不适合，要不然就是几个社区的年长者他们也有一个系统，对，整合2个系统整合成一个，或是他们不同的，我们来思考一下。是。像刚听做报告，刚刚市长提到，其实我们社会局针对社区的老人都有社区关怀的这个据点的公餐那个系统也非常完备。对。那在我们学校的部分呢，如所提到的，我们现在是朝着中央厨房化。目前来讲，我们在今年度会再增加2个中央厨房，再加40个扩建。所以我们的午餐供应要帮助那个小型学校减轻他们的负担。所以我们的备供餐的学校比例会达到62，现在目前是全国最多的。我想预售报告朝着中央厨房化，那我们又有营养师，然后整个的这个制备过程又可以发挥规模经济。小型学校34个自己煮不了什么好处，他如果集中起来，他可以吃到同样缴纳的费用，但是他可以吃到更好的一个菜肴。
所以刚刚您提到的那个部分，其实我们看是孩子因为我们透过营养师的调配，然后鼓励他们参加运动，我们单1.9年度1年就节省的厨余量达到在15000多公斤。当然，除了老人、囡仔、人口结构的全国性问题，如何协助双薪家庭等少年世代承担负担，创造好环境，互因留伫台南打拼，议员嘛呼吁市府持续努力。台南新闻管及刘品言采访报道。特色公园设立因为互市民有感，会当借着休闲娱乐设施来吸引人潮，所以必须议员争取。对此，议员蔡苏秋金上午伫总集村特替大北门区欠缺特色公园来请命，嘛要求市府资源的分配要平均。议员蔡苏秋金的集村顶县南区烈酒公园的设立相当的兴盛，其实伊嘛是要凸显目前大台南27座特色公园，结果溪南22座，溪北只有5座，资源分配明显无平均。会中买以屏东的特色公园以物产等意向来设计吸引力，除了要求市府体检大北门区现况的公园缺失甲需求。同时加强设计特色公园的标准。成一个特色公园有这个公园立即转型成功的这代表佳作啦所以咱嘛希望讲未来咱所有公园会当以这个为坐标咱这个公园一定要做像安尼特色公园有个特色出来啦咱这我讲27座内底，伫咱大北门合家的花中公园正差不多要设计好啦这件是用咱旧年的预备金。另外就是讲市长也知影讲咱大北门区的重要，所以大概咱嘉义地区迄个伫迄个运动场用地，教育局伊也要做一个特色游戏场，大概有1000万。所以渐渐有咧增加啦。咱对市长开始，咱咧推展这个特色游戏场。像咱满岛也有啊，咱新年至少就2只，搁这个。咱咸水、柳营拢有，所以西北地区现在也一直咧增加啦。大北门至少就讲进入合格咧设计中，过来就讲嘉义运动场用地，咱也有打算要做。特色公园的设立，因为马上得互市民有感，嘛成为这议员总集村关心争取的焦点。会中教务局进一步回应，属于大北门区的客家花种公园特色游戏场，目前正办理规划设计，预计今年9月得当上网公告，11月开工。台南新闻管及刘品言采访报道。疫情对各行各业拢造成冲击，影响到百姓生活，所以台南市政府30号召集各局处开会讨论，预计将投入15亿的资金，规划出9大纾困专案加6大振兴的计划。新冠疫情冲击各行各业，市长黄伟哲苦民所苦。30日指示副市长戴谦召集各局处首长会议后，提出9大纾困措施甲6大振兴计划，决定投入15亿资金，协助民众渡过难关。第9大纾困措施分别为减税、项目包含房屋税、娱乐税、牌照税等等。第2项措施是延期缴税，以上各项税目拢会当申请延期，或者是分期缴纳。另外，还有延缴产业补助、交通补助、家户补助以及失业劳工补助等9大纾困措施。除此以外，第6大振兴计划部分有休闲观光振兴、商圈百业振兴、店家设计振兴、产业文化振兴、艺文表演振兴、市场夜市振兴等。市府欢迎有需要民众会当拨卡1999市民专线，或者是新华关怀专线0639015551，拢有专人会当询问。台南新闻张秀伟采访报道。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
因应疫情，国内快筛检测的需求增加，开基用工为了协助防疫，31号捐出25000剂快筛，同时嘛将该庙接收活动的12000公斤的白米，送予担起30个社会福利团体。市长委特嘛特别到场颁发感谢状，场面相当温馨。开基药房宫当年回馈乡里，热心公益。过去曾经坐厝捐赠过救护车、消防车，还有火灾警报器等等。庙方有感近来民众对着快筛试剂的需求，再一次伸出援手，特别捐赠快筛试剂以及白米，展现药房上帝好心积德、甲人民爱慕的精神。他们捐赠了25000剂的快筛，也捐赠了12000公斤的白米。来给弱势的以及给市民朋友，在防疫中间得到一个新的尖兵，我们非常的感谢，因为这样子对早期发现，避免再传染给别人，这有很大的帮助。我们谢谢涂主委，谢谢咱开基药房宫各位委员大家的善心。主委涂大松嘛表示，开基药房宫每当拢会办理药房上帝圣诞庆典，受到疫情影响。今年的庆典有缩小规模举办，并依照往例发米关怀弱势。因应疫情升温以及政府的居家政策，今年决定加码捐赠25000剂快筛试剂给台南市政府，协助政府共同防疫。这个社会讲这较弱势，也是且较好人，伊会足艰苦吼。所以而家就是讲呼吁讲大家对这个防疫的一个要求甲咱自身家庭的一个安全的一个管控，咱大家要有一个未雨绸缪的一个去了解这个一点仔常识。那安尼时阵，较透过讲，咱家己的管理来降低互莫讲规划同时进入困境。你也嘛会当互这个规个咱台南市也好，咱全国也好，这个疫情较缓慢的一个延伸出，咱的医疗院所、病院诊所拢有法度用。市政单位嘛会当大力甲咱搭下手。开基药房宫捐赠试剂将发送给台南市社会局辖管的社福、低校、心脏护理、老人护理等机构，总共139间。庙方响应市府政策，透过公私协力的合作，共同照顾弱势族群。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唔知大家对着老厝有特别的感情，今日要绍介这间餐厅，是由一群介老厝加美食的朋友所开的。因为呈现原本老厝的模样，保留西式地板等等的元素，成为济民众打开新景点。老东西真的会让人很有感觉耶！今天介绍的这一家店，就在高雄知名古迹逍遥园的附近。屋内保留了许多房子当初遗留下来的物件，一边用餐，仿佛也听得到房子在向你诉说它当年的故事。其实我们是一群志同道合的朋友，那我们共同点的话就是喜欢美食跟老屋。那所以当初呢，在逍遥园这边已经开放之后呢，我们很幸运的找到这栋房子。那由于逍遥园它是比较日式的历史建筑，所以我们当初的定调就是要符合这整体的环境的氛围，空间设计的话就是以日式的风格。那因为日式会带一点和洋的风味，所以我们就会是日式和洋的风味去设计整体的空间。那在建筑特色方面的话，我们就是尽量以和式嘛，日式的风味。所以你看，我们所有的窗户都是用木窗去定做的。那所有的桌子啊，或者是我们像吧台这些，也都是用木头的元素去。那因为2楼的话，它原本是一个架高木地板，那我们把它整个翻新之后呢，就保留了一小部分的合适的座位区，那就可以让客人在一边用餐的同时，它是盘腿坐的。那所以是合适的座位是盘腿坐的时候呢，他就可以一边侧边来欣赏这个逍遥园。欣赏完了房子，准备要来品尝美食了。在这么有 feel 的环境用餐，肯定也会替料理大大的加分。香料咖喱甜甜圈，那香料咖喱甜甜圈是我们主厨他选用了不同的香料，然后是比较印度风的香料味去手炒出来的咖喱，再配上一点日式的风味，所以你在吃进去的时候，你会发现说，
整个嘴巴就整个香料味就这样整个迸发出来，所以你会满嘴的都是那个香料的香气。那甚至我们旁边配的那个花朵的鸡肉咖喱甜甜圈，它那个鸡肉的部分的话，也是我们师傅他是一个一个去捏制出来的，一咬下去的时候是很酥脆的，但里面的肉汁还是会迸发出来。樱花饭团配上我们的糖洋鸡，因为再来是春天，所以我们用了日式的腌制樱花去入菜。那你可以发现说，这个樱花它吃起来就会有比较有清香感，然后再配上紫苏叶，所以它整体是比较清香，然后比较清爽的感觉，然后会带有春天的气息。可以很复古，也可以很时尚。各位网美们，这里绝对会让你拍到手软。记者许纯清、陈柏宏高雄采访报道。一位曾经伫舞台顶弹奏音乐家，因为大学时意外选择维修甲制作乐器的工艺，想要到课程结束以后，并无停止，甚至成为伊日后无同的音乐人生。一支乐谱正透过纤玉指与琵琶的接触，撞击出如同珍珠掉落玉盘的清脆声响。然而，这双拨动琴弦的手也会维修制作古琴。刚好是在学校里面学到这一门科，那个乐器制作与维修或鉴定。那我本身就很喜欢手做的东西，所以我在想说，要选修这一门课。那选修的时候，其实自己本身就有在弹，那就很想说，可以做一把属于自己的乐器。慢慢的就一直每个礼拜就是持续一直做，只要老师来就是去做。那就是毕业的时候就刚好做完2把琴。刚开始投入维修制琴的燕萍，透过帮忙身边的同学，开始累积维修的经验。大部分的人一定都会有需要到维修，因为每一把琴都有消耗，对，所以才想说就是可以往这个方面下去走。认识她到现在，我觉得她是一个蛮细心的女孩，因为很多像我们从高中认识到现在，从我看过她做，我们那时候高中是幼保音乐系，所以必须幼保科又必须要做一些教具啊、指调之类的。看了她很多的作品，就觉得她真的很有，她那个手真的很巧。有了前面实作基础，日后才得以发展，但在此时身边却也出现了反对的声音。家里都还蛮支持我想做的事情，然后反而会反对的都是我的主修老师，对，他们会觉得说，一个女生你就穿得漂漂亮亮的，在冷气房里面就是舒舒服服的就可以赚钱教学生，那为什么要这样子做吃力不讨好的事情这样？在访问的过程中，燕萍不断地跟我们说，我喜欢从无到有的制作过程，我喜欢操作机器的感觉，都在地证明音乐家不是只能坐在演奏厅里，也能在堆满原料与机械的工具间里找出木料的特质，让它发出自己的声音。记者陈柏宏高雄报道。感谢收看5月31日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咱再会。